神所有人啦。你为什么来我们学校？我听说在西定国小有一群小英雄正在拯救地球呢，所以就来看一看喽。没错，阿库海洋就是拯救地球，来看看我们做了哪些。为什么爱护海洋要减速呀？因为这样子会污染地球，而且海龟会把那些塑胶袋吃进肚子，会影响海洋生态系统，而且海龟也会害怕它们吃下掉啊，所以要减，要少用塑胶袋。那为什么海龟要吃塑胶袋呀？拍走了呀！其实我喜欢的人是超人，爱护海洋去。